最近美国总统大选引发了加密货币的广泛关注，同时也诞生了一些有趣的秘密神币。今天我们将为大家梳理一下总统大选与加密货币相关消息。就在本周二呢，川普的竞选团队呢宣布了一项重要的决定，他们开始接受加密货币的捐款。这个举措呢，旨在团结那些反对美国金融市场被社会主义政府控制的人，并且宣称将建立一支加密货币军队，以对抗民主党参议院 Elizabeth Warren 的一个领导的反加密货币阵营。那根据川普竞选团队发表的新闻稿呢，支持者可以通过 Coinbase Commerce 平台进行加密货币的捐赠。那接受的币种呢，包括比特币、以太坊、Solana、瑞波币、狗狗币、柴犬币，还有 USDC 等等。那社区人表示，让美国再次伟大的支持者呢，现在已经有了新的加密货币的选项。我们将建立一支加密货币大军，并且争取在11月5号的竞选活动中取得胜利。然而与此同时呢，拜登的竞选团队呢，对加密货币以及他的一个领导人是持有一个怀疑的态度的。那就在川普竞选活动开始吸引加密捐赠者几小时之前呢，拜登团队呢向支持者发出了一条筹款的短信，警告称加密货币高层主管石油大亨正在为川普挺身而出。但是自从川普搞了这么一出之后吧，那美国总统呢拜登的一个竞选团队呢，最近又开始接触加密货币行业的关键人，并且寻求有关加密社区和加密政策发展方面的指导呢。这表明其实美国政府就拜登起码这边是对这个行业态度呢是发生了显著的转变的。那根据消息人士透露了，作为这一举措的一部分呢，拜登呢连任的团队已经和之前被民主党候选人拒绝的加密行业领袖呢进行了电话交流。可以看出，美国大选正在走向一个加密有利的方向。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大选的热币 MAGA。在特朗普头戴的红帽子上呢，我们可以看到一个标志性的口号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就是让美国再次伟大。那这个口号呢，不仅仅是特朗普个人标志，更代表着一场更加广泛的运动，一个让美国重焕辉煌的愿景。就如同 WIF Wear It Forward 戴帽子的形象一样，这个运动借鉴了红帽子的概念，以一种比较崭新的方式闪耀着 MAGA。那 MAGA 呢是一种秘密的神币，它和其他很多同类代币相比脱颖而出的原因有几个。首先，它的标志非常容易辨识，一眼就能认出 MAGA 的帽子，这使得它成为加密货币新手的友好切入点。然而 MAGA 并不仅仅是关于特朗普本人，它代表一场更加广泛的运动，一个团结的力量。也就是即使在特朗普执政结束之后呢，这个运动呢也会继续存在的。它象征着人们对美国再次伟大的共同渴望，是对自由、繁荣、公正的追求。而且令人最惊讶的是，在这个代币推出之前呢，原来 MAGA 已经拥有了一个和加密货币无关但是庞大的社区。这个社区不仅仅关注代币本身，而是由一群热衷于自由、创造更美好世界的人们组成。他们通过 MAGA 这个象征来代表对自由的渴望、对加密货币的支持，以及对觉醒文化的抵制。那 MAGA 代币呢，在2024年5月16号呢正式创建，它是以清晰的标识和叙事为延展性为特色。那到目前为止呢 ，MAGA 持币人数已经到1.3万人了，而且每日在去中心化交易所 DEX 呢，它的一个交易金额呢，平均能达到3000多万的。那总结起来说 ，MAGA 之所以这么火呢，它不仅仅是因为它是一枚这个货币，它是自由的象征，更是轻加密货币氛围的象征。那下面呢就是它的一个以太的一个地址，大家想玩的话可以玩一下哦。另外要介绍的是最近另外一个热门的 token 就是 Not。那 Notcoin 呢，它是一款基于 Telegram 的点击式游戏，它通过简单的金币点击操作呢，用户可以赚取游戏内的代币，其实有点像 XPAC。那这个项目呢，旨在通过游戏的形式呢，吸引更多人进入加密货币领域，并且简化代币处理的复杂性，让更多的人呢轻松驾驭。那 Notcoin 呢，在5月16号呢，在 HIBT 上线了，目前已经在这个平台开放交易，并且以简单易玩和庞大的用户群体呢脱颖而出。那游戏方法就是 Notcoin 呢，游戏的玩法非常简单用户只需要在 Telegram 应用上点击屏幕的金币图标，也就可以积累虚拟货币 NOT 了。那类似于抖音极速版点击赚钱的模式，这个游戏呢让参与者轻松上手，每一次的点击将消耗能量，因此操作受到能量条的限制。用户可以通过游戏内的操作获得和购买增益，提升游戏的收益。另外 Notcoin 还鼓励用户通过邀请链接
将游戏分享给朋友，以增加自己 NOT 的赚取量。那流行平台和庞大的用户群体 Knock On 基于 TON 区块链的开发，并且采用点击挖矿的机制，吸引了大量的用户进入到这个 Web3 的领域的。那自2024年1月1号上线以来呢 ，Knock On 的用户呢也是急剧增加，参与人数更加多达3000万，日均活跃用户达到500万，展现了它其实还是有很大的一个市场潜力的。而且这款游戏呢，不仅在 Telegram 上受欢迎，还成为了 TON 生态的一个社群突破口。通过 Knock On 这个项目呢，其实很多人是开始了解并且参与其他的生态项目的。然后说一下它的代币经济，截止到5月中呢，它 NOT 的总供应量呢大概是1027192217114，大家自己数一下小数点啊。全流通，其中呢币安启动池呢占据3%，矿工占比78%。全流通的代币分配模式也是彰显了它创始人公平的初衷。然而全流通也带来了币价不稳定性的挑战哈。NOT 上市就进入全流通状态，其中还包括币安的新币矿池、生态系统基金、社群奖励开发基金等，占据其中的22%，剩余的78%全额分配给参与游戏的矿工。总的来说 ，Knock On 呢是通过它简单易玩的点击游戏的方式，成功吸引大量用户进入加密货币的领域。这个项目呢，在 Telegram 上的流行度呢和庞大的用户群体呢，为它未来的发展奠定了坚实的基础。好啦，那今天这2个热门项目的介绍就到这里啦。大家有什么想了解的话，欢迎在评论区里面留言。创作不易啊，动下你们的发财手指，点个 like。下期再见啦，拜拜。还有另外要说的是，投资有风险，本期节目只做介绍，好吧？好，拜拜。